小公举的头号迷弟。然而和我们这些迷妹不同，小凯是不仅可以和偶像合影，还能被偶像在台上表演示 Q， 甚至能和偶像穿同款。凯痴汉脸，凯痴汉脸加一，又是凯痴汉脸，哈哈 哈， 哈，和爱豆穿同款了，我就得小凯。